哎呀，恁怎么嘞？这些的嘞，选也是。就是这边呢有一个问题，就是请问格西拉，就是佛陀的功德呢，那到底是在成佛的时候呢，就是一同能够获得这些功德呢，还是说在之前呢就能够获得佛陀的这些功德？那我们在讲在一般佛陀的功德呢，并不是说是在成佛的那一刹呢，然后能够获得所有的功德。因为我们像是说，像外在的，像是32相、80种随行好，那这些呢，就是像是菩萨呢，也是会具备这样子的功德。那我们一般呢，在讲述说佛陀呢供的功德的时候呢，主要是讲到佛陀义功德的部分。那义功德呢，主要就讲说是18佛不共法。那18佛功法里面呢，最主要就是提到说，像是实力，还有像是特别像是佛陀所特别呢是讲述佛陀功德的这种四念住。那总之呢，就是加起来有不共的18佛不共法。那唯有呢，就是佛陀才具备的功德之外呢，那其他的这些功德呢，是之前在菩萨地因地的时候呢就已经开始累积，或者说是供于菩萨的。那唯有就是义功德里面的18佛不共法呢，是唯有成佛的时候呢才会具备的功德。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安乐道论的正文。那3堂之前呢，就是我们先讲完了，就是道之根本清净善知识。那之后呢，就讲到说是清净饮呢如何修行的次第。那就讲到说呢，瑜伽僧劝取心要。那还有呢，就是如何摄取心要的道理呢？那就讲到说由供下士、供中士道的修心，还有上士道的修心。那在供中士道的修心里面呢，供下士道修心里面呢，我们有讲到说，就是能够发生就是希求后世的心，然后呢，还有说就是依止后世安乐方便这两者。那这边呢又讲到说，它又分为呢，就是在供下士道的这个科判里面呢，又讲到说了4个科判。那就是第一个呢，就讲述到说念死无常。那第二个呢，就提到说三恶去苦。那还有第3个呢，就讲到说就是入圣教之门呢，也就是皈依的部分。那在讲述皈依的时候呢，我们最主要呢就是由因何事为皈依因，就是皈依的因呢到底是什么？那第二个呢，就有讲到说呢，就是由依彼故所归之境，就提到说我们所归的对象呢为何。那第3个呢，就提到说由何道理而正皈依，就提到说如何呢去做皈依，或者说呢皈依的量呢到底为何。那第4个呢，就讲到说皈依的胜利。那第5个呢，就讲到说继皈依以后呢，那我们所要修学的所要学的这个次第，也就是说呢，就是皈依的学处呢，我们该如何的遵守。那我们将整个皈依的内容呢，如果做一个收摄的话呢，同样的呢，我们也是讲到说能成的因，然后呢所成，以及最后呢所成的果为何。那能成的因呢，就是前面这4者，就是透由呢，我们先了解到皈依的因为何。那第2个呢，就是了解到说皈依的境为何。那第3个呢，就了解到说我们是透由什么道理呢，然后去做皈依，或者说呢皈依的量是为何。那第4个呢，就提到说是皈依的胜利。那这4个呢是能成的因。那所成的是什么呢？透由这4个能成的原因呢，我们所能成的呢，就是在心绪之中呢，能够如实的呢升起皈依，对三宝深信皈依。那这是我们所要成立的。那有了所成之后呢，那最后我们获得所成，那最后所成的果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所成的皈依之后，那最后呢透由修习皈依之后，我们可以得到什么呢？就是说，对于一切所有皈依的学处呢，无论是初分的皈依学处，或是细分的皈依学处呢，都能够如实的做修习。那这个呢，是讲到说皈依，就是我们皈依之后呢，然后最后所成的果，就是透由学习皈依之后呢，我们所能够升起的这些质量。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安乐道论的正文。那我们请看到安乐道论的第13页。那13页的第2段呢，就提到说，最后呢，升起生信业果。那同样的呢，在观修生信业果之前呢，我们是先观修就是顶门呢，由和世尊呢，就是无二无别的上师呢，然后安坐在我们的顶门。所以观修呢，就是上师安坐在我们的顶门之后呢，那我们就去做这样子的观想。那在经论里面呢，佛经里面说到呢，依着照做
善业之因呢，必为得到乐果，不得苦果。那依着造作不善之因呢，必为得到苦果，不得乐果。那这里呢，我们就可以把业果呢道理呢，然后再作为就是更仔细的思维。所以我们在讲述业果的时候呢，第一个就讲到说思维业果的总相，那第二个呢就讲到说思维业果的别相，那第三个呢就提到说思以如何进退之理，就是我们思维了业果之后呢，哪些是该做的，哪些是不该做的。那在第一个呢，就是思维业果总相的部分呢，那又分为了4个科判。那4个科判里面呢，第一个呢就讲到说业决定的道理。所以呢，在这里讲到说呢，依着造作善业之因呢，必为得到乐果，不得可果；依着造作不善之因呢，必为得到苦果，不得乐果。那这是属于第一个呢业增长广大的部分。那第二个呢，虽只造作微小的善业之因及不善之因，若不得欲作障因缘，感果势必增长广大。那第二个呢，提到说业呢，它是会增长广大的。那接下来呢，讲到说，若不造作善业之因及不善之因，则断然不必承受苦乐果报。那这个呢，就提到说，第三个呢，就是不欲未造，也就是未造不欲，就是我们如果没有去造这个业的话呢，就不会遇到。那第4个呢，若造善业之因及不善之因，且不得欲作障因缘，则业既已造作，自不灭失，必得长寿苦乐2种果报。那这就是讲到第4个科判呢，就是业已造不失。所以我们知道说呢，在总说业，在讲出业果的总相的时候呢，就是分为第一个业决定的道理，那第二个呢业增长广大，第3个呢业未造不遇，还有第4个呢业已造不失。那学习业果呢，对我们来说呢，就是极为重要的，因为有讲到说呢，透由思维业果呢，他讲到说业果它是我们讲述的就是一切安乐的根本，那它也是说一切地道的基础。那特别是呢，有讲到说呢，有提到说业果呢，它也称之为是世间的正见。所以对我们来说呢，一开始对于初修者来说，一开始呢就是来学习业果呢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就像同刚刚讲述到的呢，我们在思维业果的总相的时候呢，那一开始呢就分为4个科判。那第一个科判呢讲到说业决定的道理。那什么叫做业决定道理呢？就举例子来说呢，就是当我们的种子呢，我们种下一个甜的种子的时候呢，那这个种子它最后成长的时候呢，它所结的果实呢，也必定呢会是甜的，而不会变成是苦的。就像是说呢，如果说我们种了辣椒之后，或者说我们种了种了苦瓜之后呢，那最后我们所得的这个果实呢，种辣椒之后呢，你所得的这个果实呢，一定是辣的；你种了苦瓜之后呢，那所获得的这个果呢，一定是苦的，它不可能会变成甜的。那同样的呢，如果我们在种的时候呢，如果你种的是小麦，那你最后所丰收的呢，必定是麦子；你种的是米的话呢，那最后丰收的呢，必定是得到米一样。那就如同这种外因果呢，它是决定的一般。那我们的内因果呢，在讲述业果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所以这边呢，就提到说，在第二段呢，就提到说，佛经说呢，依着造作善业之因呢，必为得乐果，不得苦果；依造作不善之因呢，必为得苦果，不得乐果。那这个呢，就是讲述到说业决定的道理。那第二个呢，就讲述到说呢，就是业呢会增长广大。那业会增长广大呢，是怎么做解释呢？那同样的呢，我们可以用外因果呢来做解释。就比如说呢，我们种下了一颗芒果的种子之后呢，那这个芒果的种子呢，它会成长为高大的芒果树。那成长为芒果树之后呢，那它每一年呢都可以结很多的芒果。所以虽然说一开始呢，它的种子呢只有一个，但是呢，它最后呢所感得的果呢，会有非常非常的多。所以透由这种外因果的道理呢，那我们内因果呢，也在讲业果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那这边呢就讲述说到，之前呢就是在释迦世尊前呢，就是有一尊佛出世的时候呢，那这尊佛出世的时候，那有一户人家他们会非常的贫穷，所以呢，他们贫穷到呢，他想要供养诸佛呢，他也没有就是干净的这个
盛水的容器，他们有干净的瓶子，然后呢来装水，所以他们就用家里呢就是唯一的一个旧瓶子呢，破旧瓶子呢，然后里面装干净的水。那在这干净的水之上呢，他们身上就只有一点点钱而已，所以他们就把那个钱呢，就是放在水上面，然后呢，把这个就是这个肮脏的这个瓶子呢，然后里面装清净的水，然后上面放一点点钱呢，然后呢供养给那时候的佛，还有那时候的比丘。然后虽然说呢，他的种下的因呢，就只有这么一点点，就是干净的一个瓶子，瓶子里面装了干净的水，然后还有一点点钱呢，然后把这一点点钱供养了，就是用一个清净的发心，然后供养了那时候的佛，然后还有那时候的这些圆觉出家声闻出家人，供养这些声闻圣者。那所以他之后呢，在就是经由多世投生的时候呢，那他们呢都是这对夫妻呢都长得非常的庄严，而且呢他们的身上呢就是都是会有那种金黄色的这种光芒。那等到了释迦世尊的时候呢，他们又投生到一个就是投生在一个地方叫涅院的这个地方。那他们在投生的时候呢，他投生的时候自然而然呢，他们家呢就有一口井水。那这个井水里面呢，它会冒出各式各样的这一些宝物以及食物，反正任何所需的支具呢，都会从这个井水里面冒出来。那最后呢，这个人呢，他也是就是跟随着释迦世尊出家，然后获得了阿罗汉果。所以同样的呢，我们可以知道说，虽然说我们种下的因呢只是一点点，但是他最后所得的果报呢，可以会是无尽的。所以第二个呢，讲到说业呢会增长广大。那在讲述说业增长广大的时候呢，那除了刚刚的公案之外呢，那有讲述到说其他的例子。那同样呢，也是在光明佛的时候。那在光明佛呢，就是后来光明佛涅槃之后呢，那光明佛的教法呢，就是快要隐没、快要衰退的时候呢，那这时候呢，就有一个老比丘。那这个老比丘呢，他就是每日呢都是出去的，就是托钵。但是他托钵的目的呢，不仅仅只是为了自己，因为呢，最主要是那时候因为光明佛的教法呢，已经快要衰落，已经快要消失了。那就有最后的这些比丘呢，他们在做就是修持。那这个老比丘他是为了护持这些在修行的比丘呢，所以他自己并没有去修持，而是每天呢都去托钵。那他托钵最主要的目的呢，就是希望说这些在修行的这些比丘们呢，他们能够获得就是安稳而舒适的这种受用。所以他就每天呢去托钵，然后把托钵所得的这些食物、受用等等呢，全部都供养给这一些在修行的比丘。所以后来这个老比丘死了以后呢，那他在多生投世的时候呢，都投生得很好。那特别呢，在释迦世尊出世的时候呢，那他同样呢又投生为人，而且他投生在一个大户长者家里面，而且他从出生之后呢，他只要想要任何东西呢，他只要想到他就能够得到。那这个呢，也是因为说他过去呢供养了护持这些比丘的缘故。那最后呢，他也是就是在释迦世尊的跟前呢，也是出家，然后听闻世尊的教法，然后最后呢获得了阿罗汉果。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刚刚所讲述的是我们造了微小的善业呢，那最后呢，它能够感得就是极大的乐果。那同样的呢，我们在造微小的恶业的时候呢，那最后呢，也是能够感得极大的苦果。那就讲到呢，在迦叶佛的时候呢，那也是一样，就是有一个比丘。那这个比丘呢，就是他有次就是出门的时候呢，然后在外面，然后他就是经过一棵树的时候呢，那因为那个树枝呢，就是可能比较低的缘故，所以他的头呢就被那个树枝呢就撞到那个树枝，然后他撞到那树之后呢，他就非常的愤怒，然后因为就是世尊在自戒的时候呢是有要求说，就是有戒律是规定说比丘呢是不可以砍树的，所以呢。这个比丘呢，他就非常的愤怒，说世尊呢为什么为这个就是阻碍别人的这个树呢，自立了这种戒条，所以他就非常的愤怒了，然后把那一根树枝呢给锯断，然后因为他起这种嗔心呢，然后又违背了世尊的教戒，违背了迦叶佛的教戒呢，把这根树枝给切断之后呢，所以他来生呢就投生成一个龙王，那这个龙王呢叫做阿ริ达，那这个阿ริ达龙王的头上呢就长了一棵大树。那长着一棵大树呢，只要风一吹的时候呢，风稍微大一点一吹的时候呢，那
它龙头上面的这个树呢就会开始摇摆，然后一摇摆的时候呢，那个树根呢就会搅动它的头，还有它的脑浆，然后就让它非常非常的痛苦。那还要承受这种痛苦呢？那迦叶佛是我们现在世尊导师释迦世尊释迦牟尼佛的前一尊佛。那他这个痛苦呢，一直要到弥勒佛出世的时候呢，他这个痛苦呢才能够平息。那这个呢，就是造了小恶之后呢，然后最后感得了大苦果的一个事例。那接下来第3个呢，是讲到说业未造不遇。那业未造不遇呢，讲的是什么呢？就比如说呢，讲到说，我们如果没有种下这个种子的话呢，那是不可能会感得这个的果实的。就像是说，如果我们没有种米的种子的话呢，那最后呢是不可能获得米的果实一样。所以同样的呢，如果呢我们没有造善业的话呢，那来生呢是不可能感到善的这种异熟果。那同样的，如果说你没有造恶业的话呢，那来世呢也不可能感到苦的这种异熟果。所以主要说呢，只要呢你没有造下同种的这种因的时候呢，那它的果呢必定不会感得。就是你没有造善因呢，就不可能会感得乐果。那同样反过来说呢，没有造恶因呢，它也绝对呢不会感得苦果。所以呢，这是讲到说业未造不遇的道理。那这里呢就提到说呢，业未造不遇的公案呢，那就讲到说。之前呢，就是印度呢有一个国王，就是在世尊在世的时候呢，那有一个国王，那这国王呢，他有就是500个王妃。那这500王妃呢，他们在就是之前呢，就是前几世的时候呢，他们也是同样的呢，就是投身为就是国王的王妃。不过呢，他们这500王妃呢，就是他们。在前世的时候呢，他们就是放火呢，然后烧了一间茅草屋。但是这个茅草屋呢，是一个独觉圣者呢所居住的地方。那因为他们造下这样子业的缘故呢，所以到了今世呢，他们500位呢都已经成了，就是他们都有学佛，然后呢，学佛，然后而且他们也证得了果位，而且获得了不还果。那获得不还果之后呢，他们其实都已经获得了神通。但是呢，那个时候就是呢。因为业的缘故呢，然后皇宫呢就是起火。那这500个王妃呢，虽然说他们本身呢都已经证得了不还果，而且有获得神通缘故，但是呢，因为这个放火的缘故呢，那他们其实是可以飞到天上。但是飞到天上之后呢，他们呢就说，我们过去世呢，如果说自己所造的这个业，自己如果不负责的话呢，那谁来负责呢？所以他们全部都跳到那个火里面去，然后被火给烧死。那虽然说这500个王妃呢都被烧死，但是有一个就是承侍他们的一个婢女呢，就是一个老婢女。那这个老婢女呢，她本身就是因为驼背，然后又不良于行动，但是呢，她在这一场火灾里面呢，她却没有被烧死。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虽然说这500王妃呢，她们全部呢已获得不还果，而且也获得了神通，可以飞在天上，但是呢，她们因为要对于自己业果负责的缘故呢，所以全部呢最后还是上升在这个火窟里面。那这个老婢女呢，她在前世的时候呢，她没有和他们一样造下了就是去烧那个独觉所住的那个茅草屋的缘故。她因为没有造下这个业的缘故呢，所以这个老婢女虽然驼背又不良于行，但是她最后呢反而呢没有死在这场火灾里面。那这个呢就是讲到说业未造不遇的一个故事。所以呢，在讲述到说业未造不遇的时候呢，那最主要呢就是讲到说刚刚呢所说的就是，这500个宫女呢，就是这500个王妃呢，虽然说他们呢已经获得了不还果，那不还果呢就是已经是圣者，那同样呢他们也获得了神通，但是呢他们为什么最后都会葬身在就是皇宫的这个火窟里面呢？那最主要呢，就是因为说他们在过去世的时候呢，他们烧了就是这个独觉呢他所住的这个茅草屋。那他们在过去世呢，他们在烧这个独觉的这个茅草屋的时候呢，那这个老婢女呢，在那个时候呢，虽然说她也在里面，但是她并没有承许，她也没有同意说呢，要跟他们一起去做这件事情。那同样的呢，她也没有去做这件事情。所以最后呢，在释迦佛出世的时候呢，虽然说他们皆获得了圣果，那同样呢也有神通，但是呢，皇宫的大火呢，
还是将他们，还是让他们全部都在火窟里面呢，就是上升。那反而是这个婢女呢，因为她在当时呢，她并没有和他们做一样的行为，而且她也觉得说这件事情呢，就是放火烧毒穴的这个所居住的这个茅草屋呢，是一件很不好的事情，所以她没有承许，然后也没有跟着去做的缘故呢，所以呢，她反而因此呢，没有上升在火窟里面。那最后呢，第4个呢，讲到说就是业呢以照不失。那业以照不失的意思呢，就是我们一般呢在看外因果的时候呢，那就比如说，我们种一个种子下去呢，那最后这个种子呢，就是它发芽，然后变成大树，然后结果。那这个果实呢，如果说我们不去摘取的话呢，那这个果实呢，它最后呢会腐烂。但是呢，内因果呢，并不如同这个样子。内因果呢，就比如说，如果我们造了一个极小的恶业，或我们造了恶业之后呢，如果说不透由势力呢去做对治，或者说呢去做忏悔，那最后呢，即使经过了就是百劫这么长久的时间呢，他只要遇到缘的时候呢，那过去所造的这个恶业呢，它同样的呢还是会感果，还是会成熟的。那同样呢，善业也是一样。我们现在所造下的善业呢，如果说没有被烦恼或是嗔心呢所摧毁，那即使呢过了百劫之后呢，他遇到缘的时候呢，那这个呢他的善果呢最后还是会成熟的。所以透由这个道理呢，讲述到第4个呢，就是业以照不失。那以上呢，我们就讲述完了，就是在业果里面呢，然后我们提到说，它又可以分为呢，就是施为总业果，然后还有说施而别业果的部分。那总业果里面呢，那第一个呢就是思维呢，就是总业果的道理。那第2个呢，就是提到说分别思维。那思维总业果的道理呢，就讲述到说，像刚所讲的呢，就是业决定，然后呢，业未照不遇，业增长广大，然后业未照不遇，业以照不失。那这个是总的原因呢，是无论说是黑业果呢，还是白业果呢，它都是符合于这个道理的缘故呢，所以它是这边呢是证明呢，就是思维总业果的道理。那分别思维所讲的呢，就是分别去思维白业果还有黑业果的道理。那这边呢就会讲述到说，那所谓的白业果呢，什么叫做白业果？那它最后呢会感得什么样的果报？那黑业果呢？什么叫做黑业果？那造了黑业果之后呢，你最后所感的果报呢，又会产生怎样的果呢？就是分别的去做说明的缘故呢。所以第2个呢，讲到说分别思维。那接下来呢，我们在讲述说黑白业果的时候呢，那虽然说一般讲的是说分为黑业果还有白业果，但是呢，我们知道说无论是黑业果呢，或是白业果呢，它所去路呢，一定是透由我们的身语意三门而去去路，所以无论呢是黑业果呢，或是白业果呢，它全部呢都可以收摄在10业道里面。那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说呢，就是讲到说我们讲的无间罪，还有说像是净无间罪来说的话，那无间罪里面呢，像是一开始的就是杀父、杀母，还有杀阿罗汉呢，它全部呢可以收摄到10业道里面呢，就是杀业的部分，它是可以收摄到杀业的。那另外出佛生血呢，还有像是破和合生呢，那它呢是收摄到其他的黑夜里面去。那同样的呢，我们在说净无间罪里面呢，然后有讲到就是玷污比丘尼。那玷污比丘尼这个呢，它是可以收摄到就是邪淫里面，它可以收摄到10业道里面的邪淫里面。那还有呢，就是盗取三宝物或是盗取生物这种呢，那它是可以收摄到偷盗里面去的。所以我们知道说，无论是白业果也好，或者是黑业果也好呢，那总的来说，它是完全可以收摄到就是10业道里面。那当然有的它可以收摄到就像是前行，那有的呢是可以收摄到加行的部分。那总之呢，就是无论黑夜白夜呢，它最后呢都是可以收摄到呢，就是我们的10业道里面。那接下来呢，我们再稍微解释一下呢，那所谓的黑夜呢和白夜呢是什么？那黑夜呢讲的呢就是不善业，或者说呢我们所说的恶业。那白夜呢所讲的呢就是善业，所以黑夜呢就是不善业、恶业，那白夜呢也就是善业。那什么叫做黑夜呢？那在龙树菩萨呢他所造的论点里面呢，就是有特别解释到说，一般我们常讲述到的黑夜呢，什么叫做黑夜？就是当你所行的这个行为呢，你做了这件事情之后呢，那
诸佛还有菩萨呢，就是为此事呢感到不欢喜。那这种呢称之诸佛菩萨呢感到不欢喜。那第二个呢，就是在自还有会伤害自他二者。那第三个呢，就是他的意乐呢，就是为三毒呢，就是作为他的一个等起。那符合这三个条件的呢，就是称之为是恶业。就是你做了这件事情之后呢，那诸佛菩萨呢会不欢喜，然后呢会伤害自他二者，以及呢是由三毒呢作为意乐，然后而去做的这种行为呢，称之为是恶业。那所谓的白业呢，就是反过来说呢，就是当你做这件事的时候呢，那诸佛菩萨呢会称赞你，会赞叹你。那同样呢，你所做的这件事情呢，是能够利益到自他二者的呢，那服顺这种呢，就是所谓的白业或是善业。那刚刚呢就讲到说，就是所有的黑白业呢，它都可以收摄到十业道里面去。那我们在讲述黑业呢，或是不善业呢、恶业的时候呢，那他所讲的十业道呢是什么呢？那我们就知道呢，第一个呢就是透由身呢所造作的。那透由身呢所造作的呢，我们就第一个呢就提到说，就是伤害他人性命的杀生，那以及呢就是不告知他人呢而取的这种不予取，也就是我们所讲的偷盗。那还有第三个呢就是邪淫。那这是透由身呢所造的三种的业道。那语呢所造的三种的业道呢，那第一个呢就是欺骗别人的这种妄语。那第二个呢，就是在挑拨是非的这种离间语。那第三个呢，就是以不好的言辞呢去骂人的这种恶口。那还有第四个呢，就是讲述无意义的这种叫做绮语。所以呢，在语的业道里面呢，或是口的四个业道里面呢，就是分为妄语、两舌、恶口以及绮语呢这四种。那第三个呢，就是透由身所造的呢，那也就是贪欲他人的财富的贪欲，然后还有呢嗔恨他人的嗔恚心，以及呢就是不相信呢有业果三宝等等的呢这种邪见。那所以呢就是身三、语四、意三呢10种业道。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稍微解释一下呢，就是在讲述黑夜的，就是黑夜道的时候呢，那第一个呢，我们讲述到杀生。那在讲述杀生的时候呢，就是第一个呢，就是我们所杀的呢，就是你要有一个想要杀的这种杀心，就是要有一个意乐，就是想杀的这种意乐。那第二个呢，就是你就是如同你所想象的呢去杀，如同你所想去杀，意思就是你所杀的对象呢是没有错误的。就是你想要杀你升起了杀心，你升起杀心的对象呢是想杀 A 的话呢，那你杀的对象呢是 A， 没有错误这一点，所以所杀的对象呢没有错误。那第三个呢，就是你要杀的呢是自己以外的生命，就是如果杀自己的话呢，并没有算在里面。那第四个呢，究竟就讲到说呢，就是命根断除的时候呢，就是第一个你的意乐。就是透由三种烦恼而升起，然后升起了想杀的心。那第二个呢，所杀的对象没有错误，那所杀的对象呢是自己以外的其他人，以及这个呢就是你所杀的这个人呢，他的命根断除，就是断气之后呢，那就这个呢就叫做杀生圆满。那杀生呢，刚讲到说透由意乐而升起，那透由贪心而升起，就比如说，可能我看上了某一个人的某个财富，或者说他的某个东西的时候，那我为了获得这个东西呢，而将这个人杀死，那这个呢，就是透由贪心呢作为你的意乐，然后而造下的杀业。那透由嗔心而杀呢，那就比如说呢，就是我们因为呢和自己不和合的这些仇敌呢，那你会对他升起了这种愤恨的心呢，而将他杀死，这种呢，就是因为嗔恨呢而杀。那最后呢，讲到说因为愚痴而杀的呢，那就比如说有一些外道经论呢，他们会有这种就是所谓的血祭。就是要杀很多的牛呢，然后来祭天，然后说这样子呢可以获得解脱。那这是因为愚痴的缘故呢，那所以透由这种呢，就是愚痴呢而去杀生，或者说呢有一些呢会讲到说，就是像所有的鸟啊、动物啊，都是我们人类呢可以受用的，也是我们人类该受用的，所以杀这些动物呢是没有罪的。那透由这种去杀呢，那也是所谓呢，就是因为你的意乐呢是愚痴的缘故呢，然后透由愚痴的这个意乐呢所造下的杀业。那第二个呢就讲到说不逾取。那不逾取呢所讲的就是
最主要呢对象呢就是他人所拥有的这些财物。那他人所拥有的这些财物呢，那我们透由像是用抢劫的方式呢，或者说呢让不告知别人呢而取走的这种偷盗的方式呢，所获得的这种就是这里所谓的不予取，也就是我们所讲的偷盗。那偷了以后呢，就是我们内心升起一个我已经拿到的这种心呢，那就算是呢就是偷盗圆满。那同样呢，它也是透由贪嗔痴呢三种意乐呢，然后来判别。那以贪心作为意乐的呢，就是当我看到别人的这种好东西的时候呢，那我就想要说啊，这个东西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的好，所以我自己很想要，然后呢，就用抢劫的方式，或者说他人不了解、不清楚的状况之下呢，把这些东西给取走，然后升起了这个东西是我的这种想法呢，那就是偷盗圆满，那就是以贪心呢作为等起。那以嗔心呢，就是嗔恨呢作为等起的呢，就比如说呢，我为了伤害这个仇敌呢，所以我知道说某个东西呢对他来说很重要，但呢我就是本身就是想伤害他的缘故呢，所以我就把这些东西给拿走呢，那这个就是以嗔心呢作为等起。那最后呢，以痴心呢作为等起的呢，或者说以痴心呢作为意乐的呢，就比如说在外道有一些论点里面呢，就有讲到说，一切情器世界呢都是这些外道徒呢，他们就是讲的婆罗门，一切的情器世界呢，都是婆罗门呢所可以受用的。为什么呢？因为呢，你们这些婆罗门呢是大梵天的孩子，那一切情器世天呢都是大梵天所创造的缘故，所以呢，情器世间所有的一切呢都是你们可以受用的。那因为他相信，因为于是的缘故呢，所以相信这个外道的典籍所讲述的呢，而去拿取别人的财物这一种呢，那就是透由痴心呢作为等起，或是透由痴心呢，然后作为意乐而偷盗。那接下来呢，行淫，那行淫呢，就是提到说呢，就是男女二根和合呢，那这种呢就是所谓的行淫。那这边讲的欲邪行的意思呢，就是邪淫的意思呢，就是说在于非时、非道。然后呢，非处，还有呢，不应行的对象呢，对四种呢，就是行淫的时候呢，那这个呢叫做邪淫。那同样呢，在讲述邪淫的时候呢，就是除了就是这边所讲到的呢，非时、非道、非处，还有呢，不应行的对象，这四种对象呢，然后去行淫呢，叫做邪淫之外呢，那同样呢，它也是透由贪嗔痴呢三种烦恼呢所引起的。那第一个呢，就是比如说呢。贪恋他人的妻子的这种行为，贪恋他人的妻子呢，而和他人的妻子行淫的这种呢，那是由贪心呢所引起的邪淫。那第二个由嗔恨所引起呢，比如说你嗔恨这个人呢，所以你就故意呢去找他的小孩呢，然后而去行淫的这种呢，就是由嗔心呢所引起的邪淫。那最后呢，由痴心所引起的邪淫呢，那如同呢，就是在外道的典籍里面呢，有讲到说，就是因为呢，一切呢都是可以受用的缘故呢，那他可能去找呢，像是牛或者说其他的这种呢，然后作为就是行淫的对象呢，那这种呢就是透由他们说和外道典籍讲说，如果你和牛等这一些呢去做行淫的话呢，那这个呢是所谓解脱的因。那他相信这一点呢，然后去做这种行为的话呢，那就是透由痴心呢所引起的邪淫。那接下来呢，就讲到说妄语的部分。那妄语呢，就是提到说呢，就是对于自己呢，就是所说的这些话呢，那你内心呢知道说这件事情呢，你所讲的这个呢，跟真实的状况呢，并非不符顺于事实。然后你把这个话给讲出来，然后讲出来之后呢，然后有你之外的其他对象呢，能够听得懂的这个人呢，他了解你所说的这种话呢，那这个呢就称之为是妄语。就是说呢，对我们所说的这个意思呢，你自己讲到，你自己内心了解到说，我所讲的这个东西呢是不符顺于事实的。那你把这句话说出来之后，那有你以外的其他人，而且这个人他是可以听得懂你所讲的话的这个意思的时候呢，那这个呢就表示说是妄语。那同样的呢，妄语呢也可以分为就是贪嗔痴呢三种等起，就是三种意乐。那以贪来说的时候呢，就比如说为了获得某些的利养恭敬，就是为了自己能够获得某些利养恭敬呢，然后呢，对于他人呢去说出一些非符顺于事实的这种状况呢，那就是透由贪作为等起，
或是以贪为一了。那透由嗔心作为等起呢，就比如说对于你的仇人呢，你知道说某一件事情呢，你讲出来是可以帮助他的，但是你因为生恨他的缘故呢，所以你故意讲一个没有办法帮助他的这种去欺骗他呢，那这是透由嗔心呢而作为等起。那第三个呢，透由痴心呢作为等起的呢，那同样也像是婆罗门他们的典籍里面呢有说过说，遇到5种就是特别的5种一些暂时的一些状况，或是5种特殊的状况的时候呢，是可以讲述谎言的。那你相信这一点呢，然后在这5种状况去讲述谎话的话呢，那就是透由痴心为等起，然后去讲述谎言。那接下来呢，语的第2个业道呢，就是提到说，就是黑夜的业道呢，就提到说是离间。那什么叫做离间语呢？或者说我们所讲的两舌。那离间语的意思呢，就是让和的2个人呢，然后让他们就是彼此变得不和的这种呢，然后称之为是离间语。那同样的呢，就是这个我们所讲述的对象呢，要没有错误。那我们在讲述离间语的时候呢，就是有2种情况，就是你讲的呢，就是让这2个呢，他本来是和睦的、和的，但是因为你讲离间语之后呢，那这2个人因为听到之后呢，由此而变得不和的这种呢，那你所陈述的如果是属于事实的话呢，那这个呢就是只是离间语而已。那你让这2个人呢，就是变得不和睦。那你所讲的呢，如果是不符合于事实的话呢，那你所讲的这个话，它本身呢是离间语之外呢，那同样呢，它也是属于妄语。就是说，你讲的呢，如果是符合事实的话呢，它仅仅只是算是离间语而已。但是呢，你讲的是不符合事实状况的话呢，它就不仅是离间语，那它还是妄语，就是它2者呢都是。那同样的呢，离间语呢，就是你希望这2个人然后能够离开，然后去做挑拨而说出的语言，然后让对方呢能够听到了，让对方听到了你所说的这个话呢，那这个呢就是圆满的所谓的离间语。那离间语它同样呢也是可以透由贪嗔痴3种呢所引发。那透由贪心所引发的离间语呢，就比如说我们和我们很好的朋友，或是和我们很好的其他的异性的朋友，那他和其他人走在一起的时候呢，被你看到了，那你因为对于对方贪恋的缘故呢，你怕说他和别人走在一起，他可能呢因此而离开你，所以呢你就去跟你的朋友呢，或是你的异性朋友呢，去讲述那一个人的其他的一些是非的过失，然后让他们2个因此呢没有在一起呢，那这个呢就是由贪心所引发的离间语。那透由嗔心所引发的离间语呢，就比如说你对于你的敌人，那和敌人呢，以及说敌人他的这个亲朋好友呢，你为了让他们变得不和呢，所以你去跟你的敌人还有敌人的这个亲朋好友之间呢，去讲述这些离间的语言呢，那这个就是透由嗔心呢所引发的离间语。那最后呢，由痴心所引发的离间语呢，就是有一些外道典籍呢，就讲到说呢，你如果去讲述离间语呢，它是属于一种修行，它是一种修法。那你相信这个呢，而去讲述离间语的话呢，那就是透由痴心呢所引起的离间语。那接下来呢，我们讲到第6个，也就是呢出恶语。那所谓的出恶语呢，或是我们所讲述的恶口呢，它就是能够让其他有情呢，就是让他的内心产生愤恚、产生愤怒的这种语言。那同样呢，就是你对于你所要讲的对象呢，是无误的，就是你本来就是打算要跟这个人讲，那对象是没有错误。那无论说你讲的呢是属于事实，还是说不属于事实的妄语，那只要让对方这个友情呢，然后升起了这种愤恚的心，或是嗔恨的这种心呢，那就是所谓的出恶语。那同样呢，就是出恶语呢，它同样呢也是可以依贪心、依嗔心，还有依痴心而升起的出恶语。那以贪心而升起的出恶语呢，就比如说，你觉得你自己的眷属呢，可能或者说你自己所喜欢的人呢，你觉得他可能会被别人带走，还是怎样的时候呢？那你对这个第三者呢，然后用这种恶语呢，然后去跟他讲了，他也听到了呢，那这种呢，就是属于由贪心呢所引发的。那对于嗔心所引发呢，就纯粹呢，对于说我们的敌人，那因为对于我们自己的这些仇敌呢，本身感到不欢喜的缘故呢，所以对他讲出这种不好听的话，然后呢，让他的心呢感到愤怒，那这个呢，就是属于由嗔心而起的恶口。
那最后呢，由痴心所引发的恶口呢，就比如说相信呢，就是有一些外道典籍讲到说呢，你讲出恶语呢是没有过失的，那他相信这一点呢而去讲述出恶语呢，那这个就是透由痴心呢所引发的出恶语。那接下来第7个呢，讲述到的是祈语。那祈语呢，就是最主要呢，祈语所讲述的呢，就提到说，我们就是喜欢讲一些就是没有意义的这些话呢，那这种呢就叫做祈语。那同样呢，祈语呢也是可以透由就是贪嗔痴呢所引起。那透由贪心呢所引起的这种祈语呢，就比如说因为对于贪爱的缘故呢，然后去谈论像是各种的这种宝石啊，或是各种的这种受用呢，那这就是透由贪心呢所引起的这种祈语，或者说呢，为了自己能够获得某一些利养呢，然后去对一些施主啊，或者说其他人呢，然后讲一些很好听的话呢，那这种呢也是属于祈语的范围。那由嗔心呢所引起的祈语呢，就比如说呢，我们在背后呢，就是因为不喜欢的某人的缘故呢，然后在背后呢说这些人的这种过失呢，那这个呢是由嗔心所引起的祈语。那最后呢，由痴心呢所引起的这种祈语呢，就比如说呢，我们去读这些外道的这些典籍，或者说呢去读诵呢，就是格萨尔王传。或者说呢，颠倒的呢去讲述，就是佛陀的这些颠倒讲述佛陀的密意呢，那这些呢都是可以说都可以归类在祈语里面。那接下来呢，我们讲要说就是第8个。那我们前面呢已经讲述完了身的3种业道，还有语的4种业道。那接下来呢是意的3种业道。那属于意的3种业道呢，那第一个呢就想要说是贪欲。那贪欲呢，它的体性呢，就想要说呢，位于它就是将他人的财物呢，然后想到说希望能够获得他人的这种受用的这种想呢，那叫做呢就是贪欲。那同样呢，贪欲它也是可以由就是贪嗔痴3毒呢所引起。那它由贪所引起呢，就比如说我贪爱觉得某人的财物很好呢，然后内心而生起说这个东西要是我的话呢，该有多好。那这种呢，想要获得他人的这种心呢，那就是透由贪心所引起的贪欲。那透由嗔心呢所引起的贪欲呢，就比如说我为了伤害某某人呢，然后会想要说啊，他的这些财富呢，要是都是我的话，那该有多好！我要是能够占据他的这些财物，该有多好！那以这种伤害的心呢，作为等起呢，那而生起的，那就是透由嗔心呢所引起的贪欲。那由痴心所引起的贪欲呢，就比如说相信到说呢，就是贪心呢，它是没有过失的，所以我们可以尽量升起贪心，然后相信这一点呢，然后而让自己引生起贪欲心的这种呢，就是由痴心所引起的贪欲。那在属于意的这3种业道里面呢，那它的就是意乐，还有加行，还有就近呢，其实是比较难分的。那在前面呢，就是身口的业道里面呢，它的意乐、加行还有就近呢，其实是很好区分。但是呢，在这边呢，就是引用到呢，就是有经论里面讲到说，就是以贪欲来说呢，那它的意乐呢是什么呢？就是一开始呢，先升起一个就是我想要获得别人的财物的这种心，刚升起来的时候呢，它是属于意乐。那加行呢，就是透由非理作意的缘故呢，就是我们内心想很多，然后越想呢是想要获得他人财物的这种心呢，就是开始增长的这种不断的增长呢，那这是把它算成是加行。那就近呢，就是当已经当这种心呢，它已经强烈到一个不行，而且呢，你非常的渴求呢，把这个东西变成你的时候呢，那这个是属于就近。那就是以这种方式呢来判别，就是属于意业的3种，就是业道的意乐、加行还有就近。那这边讲的是贪欲，那后面的嗔恚还有邪见呢也是一样的。那接下来呢，在讲述贪欲的时候呢，就是他有特别提到呢，就是他要具备就是5种相状。那第一种呢，5个相状的第一个呢，就提到说，就是要有单着心，就是说呢，贪欲心就是对这东西呢升起就是贪婪的这种心。那第一个呢是单着心，那第二个呢就是提到说累积，就是希望说呢自己能够
对于这种东西呢，能够有所累积，它能够变成我的升起贪欲、贪婪的这种心呢，是第二个。那第三个呢，就提到说，就是比如说呢，以食物来说，那你升起贪心之后呢，那你就想要说啊，我现在是吃到这个东西的话呢，那这个东西的味道啊，该有多好，该有多好吃，这种心，或者说呢，我们对于说所穿的衣物来说的时候呢，升起贪心的时候，你想要说啊，这件衣服呢，要是我的穿在我身上的话呢，要是有多舒服啊，去想的这种心。那第四个呢，就提到说呢，就是这个东西呢，什么时候呢会变成我的？就去想说这个东西呢，何时呢会变成我的？那第五个呢，就提到说呢，就是没有升起惭愧，没有升起惭愧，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我内心的这种贪心呢，已经非常的强烈，那就已经到了无惭无愧的这种地步，就是不管这一件我喜欢的东西呢，不管它是谁的，不管他是我的老师的，还是我的弟子的，或是某某人的，我呢就是要得到它，或者说这个东西呢，我虽然说我知道升起贪心呢是有过失的，但是我就是想要获得这种东西，不管说会不会升起，不管说我去贪求这种东西呢有没有任何的恶业，就算会升起恶业呢，我也想要得到它，那就是透由第五个呢这种复偿心。复辟心所引生的，所以第一个呢叫做贪着心，第二个呢是贪婪心，第三个呢就是提到说，就是如果我要是能够获得这个东西呢，该有多好，会获得怎样好的觉受的这种心。那第四个呢就是讲到说，就是谋略心，就是会想到说这个东西呢什么时候呢会变成我的，以及第五个呢就是复辟心，就是被这种惭愧呢所复辟，然后变得不惭不愧的这种心。那接下来呢就讲到嗔恚。那嗔恚呢，就讲到说，就是我们想要呢，就去伤害有形的这种心呢，那就是称之为是嗔恚。那同样的呢，嗔恚心呢，它也是一样，就是可以有，应该说我们是由烦恼呢，透由烦恼为灯起呢，然后想要去伤害其他人的这种心呢，叫做嗔恚。那同样的呢，它也可以透由贪嗔痴三者呢所引申的这种嗔恚心。那由贪心所引发的呢，就比如说。我为了获得某种受用呢，然后去伤害他人的这种心，那这个呢，就是由贪心呢所引起的这种嗔恚心。那透由嗔心所引起的嗔恚心呢，就比如说对于仇人呢，我本身会嗔恨他的缘故，所以升起呢想要伤害他的心，那就是透由嗔恚心呢所引起的，透由嗔心呢所引起的嗔恚心。那第三个呢，由痴心所引起的嗔恚心呢，就比如说我们去相信说呢，就是升起嗔恚心呢，它是没有过失的这一种。那相信这一种呢，而去对升起他伤害他人的这种心呢，是属于由痴心呢所引起的嗔恚心。那同样呢，升起嗔恚心呢，它要具备，就是刚刚所讲的呢，它要具备五种相状。那第一个呢，就是它要有这种嗔恶心，就是呢想要损害他人的这种心。那第二个呢，就是要申请就是不堪耐心，就是不饶益呢，你也没有办法堪忍的这种心，所以第二个呢就是不堪耐心。那第三个呢就是怨恨心，就是在这的思维呢该如何的去伤害他。那第四个谋略心呢，就是去想说我该用何种的方式呢去伤害他，我该是用打的呢，还是用骂的，还是用什么方式呢去伤害他。那第五个呢复辟心，就是跟刚刚一样，就是讲到说呢，你即使知道这件事情呢会有过失，但是你还觉得说，即使造恶也造恶，我还是要升起嗔恚心的这种呢，是第五个复辟心。那最后一个呢，就是讲到邪见。那所谓的邪见呢，就是去相信到说比如说业果呢是不存在的，或者说呢前后世呢是不存在的，或是世谛等内容呢是不存在的。那内心呢去支持这一种的想法呢，就叫做是邪见。那同样的呢，邪见呢也可以透由就是贪嗔痴三者而所升起的这种邪见。那透由贪心所升起的邪见呢，就比如说呢，你相信呢，就是如果呢我对国王呢去讲述说前后世不存在，业果不存在呢，那国王他就会因此而惩视我呢。那透由这种想法呢而升起的邪见呢，就是由贪心呢，就是为了获得这种利养呢，然后而升起的邪见。那第二个呢，就是由嗔心呢而升起的邪见呢，就比如讲到说呢，就是
我看到我的敌人呢在布施的时候，然后我看到他在布施呢，然后内心升起，他如果是布施呢，他必定能够获得丰富的这一种受用。然后由此呢，因为仇恨他的缘故，所以觉得说我不可以看他有相同的见解，所以由此而升起的邪见。那第三个呢，由痴心而升起的邪见呢，就提到说，透由非正因的这种理由去相信到说，哦，业果是不存在的，或是前后世是不存在的，那你的理由呢，都是非正确的这种理由去相信呢，这是就是由痴心呢所升起的邪见。那我们在了解了，就是黑夜的这种黑夜的这个10业道呢，我们了解之后呢，那就是内心呢要常常呢升起正念，了解到说了解到说呢，我呢是不可以去行持这一些10黑夜的这种业道，因为呢，如果我去行这些十黑夜的业道的时候呢，那我最后所感的果报呢，就会堕入于恶趣的这种痛苦。所以想到此之后呢，就会平时的时候呢，就会提起正念呢，然后让避免自己呢去做10黑夜。所以在这边呢，才概略的讲述一下10黑夜是什么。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呢，就是有一点超过，那也跟大家说一声抱歉。因为呢，就是10黑夜这部分呢没有讲完呢，就不知道该要停在哪一个段落。所以呢，今天先将12页的内容呢给讲述完毕。